现在呢上了灰霉病啊，最难治的高能真菌。外面那个灰霉的防治呢啊，防的药呢就这几个，甲基唑不菌啊，像那个戈吉霉净啊，然后呢复米霜啊，还有灭菌酯啊，比唑灭菌酯啊，白菌清，这些都能防灰霉。然后治呢啊，就这几个啊，一个老药呢就菌黑净，然后呢还有那个复米利啊，丁香菌胺啊，还有益菌酯。